们男技师许淑华、柯秀华的另外一台同学们。其实呢，教育就是根本，所以呢，今天我们有一个小朋友，啊，来特别送了一朵花，一束花来给淑华阿姨。我们是不是可以一起先看前面的镜头？好，谢谢。我们好朋友，我喊徐淑华，大家喊动起来，好不好？徐淑华，动帅！淑华，淑华，淑华，动帅，动帅，动帅！谢谢我们好朋友。画面现场是民进党籍台北市议员许淑华的竞选总部成立茶会，大批支持者来到现场，高喊动算为许淑华加油打气，也热情的排队与他一起合照，为他加油。这次安排的表演团体都是来自于重视本土文化传承的单位，许淑华议员希望借由这样的表演让大家一起来重视台湾文化的传承。给大家认识一下，我的服务团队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张国武张大哥，他好大小事情他都很会瞧啦，很会处理地方呢，没有他我就选不上了。那另外还有我们的这个连俊毅，我的信义的服务组，信义的都是连俊毅在跑地方基层，还有子翰，周子翰，哎，周子翰也是，不要看他这样哦，他其实他们家很有钱哦，他也不缺钱哦。但是呢，他就特别来帮我哦，做这些基层的服务。感谢有这么多的支持者来我的总部，虽然今天下雨，但是他们还是非常热情的来参与，我非常感谢。那表示我在这边16年，让所有的居民，让这边的民众非常的认同。那我也感谢大家哦，对许淑华的一直的支持跟鼓励，让我可以继续做下去。不然的话，政治圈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辛苦啦。那所以真的要认真做事的人，如果可以继续在帮民众做事的话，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所以还是希望大家哈，我们尽量选的好的议员，让好的议员能留下来为民众服务，才是最重要的。动算，许淑华，动算。现场动算声不断，显示许淑华的高人气以及16年的服务绩效与深耕在地的实力。但是许淑华也强调，很多人说他高民调，这也让他很担心。现在大家好，应该都听到我的民调好像很高，对不对？啊，结果呢，大家现在都在分票了。所以呢，我希望我们选区大家都上哈，那我们民进党的支持者也都要，民进党的候选人也都要上。但是请大家不要忘记我，因为哈，大家都讲，包括那个登山的阿伯啦，哈，游泳队的那些阿姨啦，跟我讲说，哦，大家都讲你民调就管的呢，跟我讲票吼不好白人啦。我讲吼，大家都讲这民调就管的，啊票不好白人，我是要哪调啦？那可能就高票落选了，那我就不能再帮你们服务了。所以我想在这边还是要拜托大家，尽量能可以的话，尽量配票。我的部分要请大家不要忘记我。那我们在座的让我服务过的朋友，也希望大家帮我去宣传一下。我希望哈这次的选举哈不要让我失望，然后我接下来再继续为大家服务。大家都跟我讲，你在松山信义这么多年了，你没有想要离开吗？我就跟大家讲说，因为我已经嫁来这里了，我一开始16年前就嫁来这里，到这边
还好有大家疼惜，我们方聪杰里长，对，有大家疼惜，然后来照顾我，然后让我在这里可以继续帮大家服务，表示你们认同这个人嫁到这里来，然后也做了很多事情，所以我不会离开你们。很多人放话说我要去基隆选啦、啊，大概我听到吼，也没有啦，因为那是媒体炒作啦，那个不是真的，我还是会留在新义区陪伴大家。那最后呢，我还是诚挚的感谢大家，因为我想我就把所有的经费预算哈，我就凑一凑，下午四点我又办了一场儿童剧给小朋友看。那最主要呢，我还是会推广教育哦，教育对台湾来讲是根本之道，也是对我们国家来讲是很重要的一环。所以呢，我希望用我的钱哦，存下来，然后办儿童剧给小朋友看，好让小朋友了解这个所谓的价值观是什么。这次竞选总部也特别以他关心妇幼与推广体育活动的形象来作为设计亮点。徐淑华欢迎大家来到竞选总部互动交流，希望在乡亲的支持下，让他能继续为在地民众服务，让台北更好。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